还去洗澡吗？我不洗啊。那你进来睡觉。啊！我我还没准备好呢。准备什么？ 灯，你睡得着吗？没关系，我都可以的。我就习惯开灯睡觉。为什么？我八岁那年被绑架过。 我记得我被带到了一个废弃的工厂里面，里面很空，很黑，我甚至都不知道自己在里面待了多久。你当时被关在那个黑屋子里，一定很害怕吧？但是更可怕的是，是我逃回家以后，得知我爸因为出来找我而失踪的消息。自从那件事以后。 我就再也不敢关灯睡觉。你是不是觉得很可笑？怎么会呢？有些人用童年治愈一辈子，有些人用一辈子去治愈童年。不过没关系，以后呢，有我陪着你，你就不会再是一个人了。 这么早就起来了？嗯，早啊。今天怎么不多睡会儿呢？嗯，因为我想早点见到你。<laughs> 过去坐着吧，早餐马上就好。嗯，等着我啊。 我就用这个当屏保，快吃吧，待会儿凉了。晚上还有事儿，说好的，晚上我决定。我们是去哪儿啊？之前说好的，晚上我决定。到了你就知道了。谢谢。不来点实际的吗？ 说吧,吧 干什么？跟我来，你就知道了。我怎么有种要上贼船的感觉呀？哼，来吧。来。准备好了吗？嗯 可我真上了贼船，想什么呢？把眼睛闭上，不许偷看。 可以睁眼了，以后，我陪你看星空，你陪我看星河，好吗？没有什。 是吗？让我看到这么美的一片星河。只要是你的愿望，我每一个都会帮你实现的。嗯，那下次我们一起去看流星，好吗？为什么要下次呢？不住再继续快学啊！ 好了吗？学的什么？什么都没学为什么不学因为我想拥有的我都已经有了。 美女，你没事吧？行，好嘞好嘞。哎呀，怎么回事儿？哎，干嘛呀这是？喝多了吧你？哎，松手！这什么喝多？我看你占人便宜吧？哎，干嘛呀？撒手撒手！哎，松手！什么？别动手！啊、你们干嘛？姑娘跟我走。真是，这么多人欺负一个。王爷，怎么了？你这喝多了吗？ 方言，你干嘛？把他交给我，只有我能治他的病。你万一出事……你别管，把他交给我。交给你？哎，石茂，你就把他交给十一吧。方言只有在十一身边才能安心，真的。你不要着急，你再等一会儿。 如果你在意他的安危的话，就把他交给我。这俩男的。怎么跟他抱走了？呢？这怎么？啊、你好，这边请。有什么需要再叫我、啊。 这儿呢？你刚才晕倒了。你放心，我没有跟石梦说，我跟他说，你要喝断片了。可是，我怎么会突然犯病呢？我没有看到让我很惊吓的东西啊。或许是受到的惊吓过大，所以忘了。我这次跟以往发病有很大的不同，我就感觉我自己像是睡着了一样。 然后一直感觉有个人在我耳边说“向前走”。不过谢谢你啊，又麻烦你一次。没事。那你好好休息，我跟石萌出去跟老板打个招呼，谢谢他们给我们腾了这个地方。嗯。嗯 犯病了，发炎病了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，眩晕症，是梦游症。什么？行云雄梦游症，会让他随时随地呆滞、晕厥、不省人事。 方圆最初通过你找我要我的东西，也是因为这个病。我们有一个要求。说。我今天就要见到十一。 怎么了？我今天晚上本来是有话想对你说的，有什么话明天再说吧，今天早点回去休息吧。嗯，我把这个给，带着吧，冷。去吧。 喂，崔医生吗？明天我找你有事。 Yeah. Sure.